欢迎打开罗比频道，今天的主角是破案神探 Mindhunter。 这是一部在 Netflix 上面的原创影集，第一季一共有十集，由纸牌屋的监制大导演大卫芬奇和沙利塞荣监制，而且前面两集和后面两集都是由 David Fincher 亲自指导。如果你跟我一样喜欢这个导演的电影的话，特别是索命黄道带龙纹身的少女或者是火线追缉令，那你一定不要错过了这个影集。改编自破案神探 FBI 首位犯罪破获专家弃凶档案这本书。介绍一下这本书，如同他的书名，它记载了 FBI 里面第一位犯罪破获专家约翰道格拉斯的破案记录，将一些理不出头绪的重大案件像是通灵一样的找到破案的线索，并且将这些连续杀人犯绳之以法，也记载了他将这一套侧写系统带入现代科学办案的过程。电视剧的部分由 Jonathan Groff和 Holt McCallum 主演，故事的内容大致相同，也是在讲这一套系统从诞生到发扬光大的一个过程，而主要的情节则是看着这两位主角去监狱里面采访那些连续杀人犯，借由分析了解这些人犯案的动机，也成功的破解了一些找上门来的棘手的案件，获得了罪案上面的重大突破。不过破案神探他没有像犯罪心理有那些帅气的逮捕犯人的桥段，也不是像双面人魔那样子有着纠结诡异又华丽的情节，他除了那些犯罪的案件之外，更好看的是在主角身上的剧情，而且是沉稳又平实的让这两个主角的故事一步一步的被我们发现。我们就像是侦探一样，看着主角挖掘那一些杀人犯的秘密的时候，我们也同时在挖掘着这些主角身上的秘密。节奏算是平缓的，而且也会刻意避开那一些比较刺激的动作场面，让整部剧完全是以对白为主。听起来这部影集好像有一点无聊，但是它却有一种抓得住人的魔力，你会慢慢的就沉入这部影集的节奏还有情节当中。而这部影集到底有什么精彩的地方呢？让我简单的整理五个破案神探最精彩的要点。 You know there's a lot more like me. Do you think so?破案神探虽然没有一集破一个案件，也没有在第一季的时候看起来有多神，但是在剧情当中他们一直在冒险。我们会看到在那个时代 FBI 其实相当的摒弃所谓的行为科学这个部分，认为这根本没有什么用，而且也没有什么人想要知道这些连续杀人魔他们的脑袋里面在想什么，他们为什么要做这些变态的事情。于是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主角一开始其实也不知道自己在做这些事情有什么用。在第一次跟犯人的访谈当中，他甚至直接坦白的说，我也不清楚来访问你到底有什么目的，而就凭着直觉和运气，在过程中一直不断的获得意外的收获，也得到越来越多人的帮助，就像是一场你不知道会去哪里的冒险一样。这是第一个好看的地方。就像所有的犯罪剧一样，这部破案神探的重点不在破案，而在查案，查出这些罪犯犯罪的动机，了解这些动机深层的原因。我们做的每件事情都是有原因的，有近因有远因，这些可怕的罪犯犯下这些人神共愤的事情也是一样。这部电视剧就一直不断的让我们发现这一些人做出这些一般人都做不出来的事情的原因，每一段都蛮精彩的，而且很大的满足我们这些观众想要知道别人的秘密的欲望。由 Jonathan Groff 饰演的 Holden 一开始是一个失败的现场谈判专家，后来遇上了另外一位行为科学组的老鸟 Bill， 而开始了他们的旅程，也展开了他的蜕变。他从一位行为科学的菜鸟到后来自诩为专家的这个过程可以说是变化相当的大，在整个过程中他越来越确定他的目标，也越来越沉迷下去，而且也越来越深入的进入到了这些犯罪者的内心里面。除了工作之外，我们还看到很多主角和女友的生活片段，在这个部分我们不断的看到这份工作对主角的影响，这些影响都是 Holden 在每一次跟这些人的访谈之后带给他非常多的内心情绪还有冲击，而他每一次的发现都会让他反问自己，检视自己。或许电视剧里面都暗示了这些杀人魔和主角还有我们之间都还是有共通的人性存在的，而就像是预告中那一句 How do we get ahead of crazy if we don't know how crazy thinks？
如果我们不知道疯子的想法，我们又怎么能够抓住疯子呢？ Holden 后来越来越了解这些人，他也越来越上手，真的可以在关键的时刻突破这些罪犯的心防。不过这也是有不好的影响，像是在第八集那个校长事件，看到主角过于膨胀、太过自大所造成的一些不好的影响。在最后一集的时候， Holden 已经很拿手的可以分析一个人的行为所传达的讯息。不过当他看别人越看越清的时候，看自己却越看越不清了。主角之外的两位配角，他们搭配起来的三人组算是相当的特别。目前看起来他们不是合作无间，反而有一种互相牵制的感觉。但这种互相牵制反而造成一种平衡感，让三个人都有不同的个性之下，不会有人太暴冲。不过这三个人的确在角色个性上面达成了一种各司其职的配合，而且这三个人下班之后的生活支线都非常的好看。除了 Holden 和女朋友的性生活， Bill 的家庭和 Wendy 的单身生活，都告诉我们在工作上面有着各自的强硬的两个人，背后有着不同的柔软的一面，也同时让我们更认同这两个人。 Bill 和小孩的关系解释了他常常在面对这些罪犯时所采取拒绝的态度。 Wendy 跟洗衣房里面一直没有出现的那一只小猫的一段小小的戏，则透露了他的内心想要有人接纳的渴望。最后的结果似乎也暗示了他和 FBI 合作的关系。第五点就是这里面一个一个真实的连续杀人犯，每一位都被演员诠释的相当生动，也产生了每一次的会面有着不同的剧情发展。当中最精彩的当然就是第一位的访问对象 Edmund Kemper， 这个还原度超高的女大生杀手，她表现的冷静又理智，配上她高大的身材，非常有着一股让人不寒而栗、相当惊悚的感觉，看似亲切又让人看不穿她内心在打着什么算盘，冷冷的说着自己的变态行径，侃侃而谈自己和母亲的关系，长大后和女性的关系，以及在性上面的挫败，我们才会看到主角相对在戏中一场又一场的床戏。在性上面的不被满足和挫败感，可以说是这些连续杀人犯他们都有的共通点。 Psychopaths are convinced that there's nothing wrong with them, so these men are virtually impossible to study, yet you have found a way in near perfect laboratory conditions. Hello, ladies. That's what makes this so exciting and potentially so far reaching.破案神探是一部充满着悬疑气氛又稳扎稳打的警匪剧情片，在大卫芬奇的监制之下，可以说是有着近乎电影的高水准之作。如果你喜欢叙述心理层面的剧情片，或是可以接受比较缓慢的警匪惊悚片，那这部今年最棒的新影集你一定会爱上。演员的表现精彩，画面也是高水准的，虽然娱乐性和声光效果不是这么的高，不过只要看完前面两集习惯了它的节奏之后，你会不自觉的爱上这个故事，并且期待着他们接下来要面对的新挑战。《破案神探》这部电视剧，我给的评价是。以上这就是今天的影片了，希望你喜欢今天影片的内容，请帮我按赞，并且分享给你的好朋友们，并且找上你的订阅钮，订阅我的频道。如果你想要在第一时间之内就知道我上传影片的消息的话，别忘了在订阅之后再按一下那个小铃铛。如果你对我的频道有任何的意见或者是想法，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这是罗比频道，祝你今天可以有愉快的一天，我们下次影片见了，拜拜。